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准备过年了，给家里添了一个大件的空调。辛苦一整年呢，努力赚钱，就是为了让家人过得生活更好一点。前2天从网上订的马上也就到货了。然后春节反正也不打烊，挺方便的。我媳妇跟我说了，确实很多次然后原来的旧空调是不制冷不制热，冬天也挺冷的，家里有小孩子，果断就买了一台新的空调到了，去拿拆开看一下。确实漂亮我也是纠结了蛮久，选定了这款美的风灯空调，果然是没让我失望。已经约了师傅上门安装然后我到村口去接一下师傅去。这是说明书这个较大点是吧？那行，就这个位置吧。对是吧？高低也差不多是吧？行，就跟原来的位置还是。那是低了，低就是这北就稍高一点是吧？你下来都没给你进，要给那个东西，就这样。这往前走吧。往前走到前面了，往右拐，都上大路了。行了。这咱回吧。现在已经安装完成了服务态度确实不赖，是吧？美的大风品牌的。大家可以试一下买的挺及时，正月这几天正冷的。这个享受吧。风灯空调的风量比一般空调大呢，750的大风量的。因此风灯的制冷制热更快更好。风道设计还是专利设计，挺牛的那级蒸发机比一般的铜管还长，风轮的直径可能也挺大。这机器能耗还费电呗？不费电，俺回家飞机能耗，整晚开都不得打。这还能用那个手机调程序控制的你开车用电情况一目了然。那就放心了。你开这热气是从下往上来的，这我也不忽略。传统这样的就是防止水跟那个挡风板，这是第一个角度的。美的风墩这个是独特的风道设计，可以上下左右多个维度的去。制冷风了是防冷风制水，制热了是防透白舌燥。满意呗？不错给你点赞，订了1年，挺给力。